好久没爬山了。之前听同事说这个来仙草山玩还不错，今天正好周末没什么事儿，我就来了，来看一下。应该是这个是吧？手是可以，手先上下都。再往上就可以这样。继续往上爬。刚才看的地方，这个海景看的不是特别全，再往上看一下。我讨厌你说话，你闭嘴！啊！我跳出来了！你把它先控住，然后再动。那不是从那上面。许个愿，许个愿呀，对吧？拍照，你两个人是不是听到？
哦，旋转的，那有点类似这东方明珠那个旋转和圆球旋转。来看一下。养成良好的卫生习惯，景区严格落实限量，预约错峰。请您注意山林芒果，禁止吸烟，严禁携带活动，注意路面湿滑。禁止吸烟，严禁携带活动，注意路面湿滑，注意安全，保持公共环境卫生，养成良好的卫生习惯。景区严格落实限量，预约错峰，测温。验码，戴口罩，保持安全，不搭理。完了直接开饭，开完饭以后上午。然后没有发现。你在这里。景区严格落实限量，预约错峰，测温验码，戴口罩，保持饮食。这个地方看这个景还是不错的，没有什么树可以挡，很清楚。
这个信号山公园唯一吸引人的地方就是这个旋转的景点。可惜没有开，我们就下去了。所以跟技术没关系。这个地方看景，会比上面那个看上去更好一点。这个公园，说实话就是你路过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就来看一下，不值得专门跑过来看。因为说实话，除了站在这个顶上，可以就是通过这种旋转的方式看海景，看整个市南的这个景色之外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戴口罩，保持1米安全距离，不搭摄区，请您注意。我是周末闲着无聊到处转，正好路过这地方。其实本来想来看这个德国总督就职，结果一看变成了青岛市委员会的办公点，那就没有用了，那就进不去了。要么就只能去看那个博物馆，就是里面它的按照原先这种摆设，但是博物馆里面吧，说实话它是没有德国总督就职里面它的这个布局原汁原味的，它只是仿了一下。景区严格落实限量，预约做封。当时这种布局的样式，然后在博物馆里面展示一下。去那天，那个铁车桥。